你好，我是刘妈妈。今天我们要唱的歌是《一朵小白云》，我们要听的音乐是《天空雨水滴滴落》。OK，云会飞过来，飞过去啊，请你的手学我，飞过来，飞过去，飞过来，飞过去。哦，天。空一朵白云自由在飞翔，哦，它是不是正在寻找大海洋？哦，天空一朵白云自由在飞翔，哦，它是不是正在寻找大海洋？哦，天空一朵白云自由在飞翔，哦，它是不是正在寻找大海洋？在写这首歌的时候，我的画面是西部牛仔啊，西部拓荒，他们有马车，带着全部的家当家小，他们要去拓荒，在草原上，然后马，咚哒啷哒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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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OK，草原好大一片，有好多的山。放眼往上一看，天空有云在那里飘。我就在想说，如果我是一朵云，那我要做什么？我为什么会飞来飞去呢？我就在想，我要走过平原，走过山林，我要走到很远的地方，我要去看海哟。我就飞飞飞，哦，天空一朵白云自由在飞翔，哦，它是不是正在寻找大海洋？哦，天空一朵白云自由在飞翔，哦，它是不是正在寻找大海洋？哦，山这么高，山这么高。这么高，哦，天空一朵白云自由在飞翔，哦，它是不是正在寻找大海洋？哦，天空一朵白云自由在飞翔，哦，它是不是正在寻找大海洋？哦，天空一朵白云自由在飞翔。哦，它是不是正在寻找大海洋？哦，天空一朵白云自由在飞翔。哦，它是不是正在寻找大海洋？谢谢。如果你是一朵云，你想要看到什么？你为什么飞呀？你要飞到哪里去呢？想想看。如果我们是一朵云，等一下这首《天空雨水滴滴落》，我们的手就是天空的雨水落下来，天空的雨水落下来，然后呢，大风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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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你可以吹一只手，也可以吹两只手，都可以哦。然后第三段我们就是踩水哈，棒棒滴滴当当当当当滴滴当，棒棒滴滴当当当当当滴滴当，叮叮当当叮当叮当叮当当当滴滴当，叮叮当当叮当叮当叮当当当滴滴当。好，踩水，好，等我的音乐哦，请你坐好，我们要听这首《天空雨水滴滴落》。手，大风吹，踩水。大风吹，两手。海水，
雨水掉下来，大风吹，踩水，两手。站好哦，准备雨从天上掉下来。一只手，风吹，踩水。踩水，风吹，踩水。两手，谢谢，拜拜。